各位朋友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好。那么，咱来谈这个龙德山。龙德山是江丰贝先生在1990年代、1991年举字吧，我袂记起啦，因为我唔知影吼，歹势，就是出的一个大河剧小说，伊伫咧讲台湾头一位女医师创新的故事。当然，伫咧小说内底，无可能完全用伊的正名，所以就做一寡更改，成做曲仔、星仔甲啊，有当时对台语人就是戏出来较精彩啦。所以理论上戏出款戏出来。好，我哋第二部剧得，咱就继续来甲谈落去安尼。伊即个小说调整吼，即个。遮掠去遐掠来遮呢，所以我对敢若讲要上网，我无确定，毋知呢，不管。好，龙德山的第14章，断骨就甲讲断骨啊，骨头断去啊。啊，当然即个骨头骹有骹骨，手有手骨嘛。啊，不管伊啥物骨，反正就是断去就对啊。你管它是啥物骨。啊，伊迄种个是，我记伫戏出内底，我是并无欢喜啊。将来暗暝将来暗暝放开身心认真，去一生难逃脱，规个拔掉掉。何况中国也从来毋捌去过，即马阁有红赛即个第下领事馆去报道一下。留恁的自己，通含恁的心理，拍去到河北迄搭遐嘛。王坚持坚持，长干伊人，搁伫南京成立一个政府，头前讲僵持不下，僵持不前，僵持不下。以这种事。